看一下吧，先看一下外观啦。当然啦，现在新房外观都是一般给你几个选项的，但只是它是跟 lot 也是挂钩的，就是政府会规定哪个 lot 只能放什么样的。哎，怎么开不开嘞？哦，林姐，嗨。好了。先进来看一下第一个样板间。下一卧一卫，好正常的。进来以后，客厅全开放式的，KB 家的房子就是比较简单。院子，大家比较关心的院子问题，院子还挺大的，这是 single family home 独栋。然后呢，这一期第一期是开八个房子。一期是八套，然后呢，这个是2127尺，3到5个卧室，2.5到3个卫生间，2车位的车库。哦，嗨，可以选，covered patio 就是加凉亭，也可以，加卧室。上来这边就是一个 loft 楼上的客厅，这边是主卧，你看这些人都是排了队的，但是这个就看先后的问题了。好嘞，这边是卫生间，这个走道还挺窄的，这主卧的卫生间，然后我们从主卧出去右转，这几个小卧室，这是一个卫生间，好花的地板，洗衣房，卧室，来来来，你看他那块，两位一卧，有人在拍，我就不进去了。好，这边呢是车库，这边是这个租金楼梯。啊，这边呢是有一个像办公室的区域。哎，三个拍视频的聚到一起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最大的户型。这一期是97、99万两个。没事，所以就其他户型都是一样三个，这个是两个，这个的占地这个室内面积是2805尺，然后中间还有个2403尺的，所以就是从2100到2800。Sorry， 有人想要拍视频。Excuse me, sorry。你没找到这里。好嘞。带家人。OK， 好，拜拜。OK， 好嘞，拜拜。好嘞。Loft， 这边应该就是卧室了，这边是洗衣房。这两天做 mountain people see 啊，我觉得我今天拍不出来一个什么，两个卧室，这是三个房间 ，share 一个 bath， and then you have the masters over here。OK， 这个是一个全卫，然后这是另外一个卧室，因为这边是有三个卧室，然后这个卧室的储物间衣物间。然后呢，那这边学分就是7和8，现在给大家拍一下这个 site map。天哪，我觉得这实在是看不出来什么，除了看人之外，就今天的都是只是排队的人呢。对啊，都等明天了，今天啥也没戏，就是先看，就是看你满不满意。完了。